我这个造型是两大关，我只要一关就好了，还是两大关都要这样？快点做！其实我老实讲，我觉得你把假发拿掉后没有比较好。可是我可以整理一下吧？因为你知道，我觉得你戴这假发好可爱哦。再怎么样，毕竟我们在十年前也是偶像。我还是有一点点的偶像包袱。我还是有一点点包袱。我问你，叫你这样在路上走，你 OK 啊？我 OK 啊。那我不要带你带过。我不要带你带过。你 OK？ 你有头错的感觉，你刚流很多汗。想等你闻。对呀，你大头了，你闻，还好啦，可以。